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介绍一下楼梯混凝土用量统计。这是一个3跑的楼梯，下面这一部分是滑动支座，看一下。创建这个3跑楼梯，我们用楼梯工具，这里创建的只是这3个梯段。这板没有包括在里面，也就是说，我们这板是单独创建的，梁也是。要统计楼梯的混凝土用量，它和板、梁还不一样。比如说，我们选择这梁，选择以后这混凝土用量，从这里就能找到，从属性面板当中就能找到0.186。而我们选择这个板，同样。混凝土用量也可以在属性面板当中找到0.369，但是如果你选择这楼梯，这里面属性面板当中没有它的体积用量，打开编辑类型，一层一层往下找，你是找不到的它的混凝土用量。这怎么办啊？一般我们都是通过材质提取。通过这里视图选项卡里面的明细表当中的材质提取，从这里去找。这里我们选中这楼梯，我们从这里创建一个楼梯的材质，点击编辑类型，找到梯段类型，从这里梯段类型，这里有整体式材质，然后我们打开材质浏览器，从这里面创建一个材质，我们这已经创建好了的楼梯梯段，我们就用这个材质。这时候我们再通过我们的明细表创建我们的材质提取明细表，就这里多里边采集，这也是我们创建好的。我们打开以后这里所有的创建的材质都在这里面，这里面非常乱。所以说，我们要利用过滤器来提取我们需要的材质。比如说，我们要找到我们梯段的材质，打开编辑，这里有过滤器。比如这里我们包括材质名称，这里包含楼梯吧。这是我们选择以后，那我们这楼梯的这些材质都在这里面汇总。我们再继续往下找，我们找还是材质名称等于楼梯梯段的下面，楼梯梯段确定，这里面是1.502，就这么一个梯段，就是不是楼梯，就3个梯段合起来的混凝土用量。就是1.502。比如说，我们改一下它的板厚，我们选中楼梯，点击编辑类型，从这里边我们找到130的板厚，所以板厚也就是这个它的有效高度下面的这个需要受力的这块板，选择130厚的。这厚度，这改成130，点击确定，点击应用，看这里面厚度发生变化，确定。这时候我们再来看它的材质提取明细表，这里发生变化了，体积变成了1.758，刚才1.502，好，今天我们就介绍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